外呢，以我们先多多少一个非常的厉害啊、哦、台湾卖蛋达人是谁？阿伯四爷，知道就是他。有空的话，可能跟他参访一下，非常不错。那我们的右上方看一下，右上方白色围墙的寺庙，就是我们的玄奘寺。唐三藏大师佛骨舍利子，三分之一的头盖骨就在此地，大家可以上去参拜一下佛骨舍利，没有错，就是那里，就是那里，那很光啊。那我们呢，这个寺庙呢，也是全国唯一一座仿造唐朝白马寺建筑风格打造的寺庙，哦，绝无仅有，只此一间，别无分堂。玄奘寺后山出现了一座中国式的宝塔。塔高刚好有九层，请问大家，这座塔叫做什么塔？啊，不知道。这个九层塔不是，是慈恩塔，叫做慈爱又恩惠的慈恩塔。哦，那我们的这个慈恩塔呢，就是蒋介石总统思念母亲而搭造的，建造的这座塔，哦，象征母亲母爱，慈恩塔。九层就是象征的至高无上九五之尊，也要献给全天下的母亲最至高无上的敬意。那现在介绍一栋最高的建筑物，全台湾最高的灯塔在哪里？就在我们右手边，两层楼的建筑物上面有三个水灯，就是那个，有没有看到？很高不高？这个呢，就是我们台湾最高的灯塔了，在山脚下啊，你的前方。好，那我们的这个呢叫做土田仔灯塔。那这个土田仔灯塔呢，就是海拔高，不是身高高啊，在我们的川尾巴正后方那里啊，景观台那个、啊、那个就是全台湾最高的灯塔的、啊、海拔高，刚才我说的啊，是海拔高，不是身高高。那我们土田仔灯塔也是全世界最小的灯塔，还是它，大家看一下。那我们呢，这里呢正前方有一个村落，这个村落就是我的家乡伊达少少族部落。那这边有吃有喝，大家可以吃喝玩乐，而且呢买买手工艺品啊，非常的不错。那欧米亚给就是这里的。那我们这个手工艺品，我只推荐一样，就是我胸前挂的这一条项链，上面有一只动物，大家知道是什么动物吗？猫头鹰嘛，很聪明。刚才有一位老哥跟我说白鹭鸶，太厉害了。我们这个就是猫头鹰。特殊的少族文化代表我们少族，挂上去，等一下上去逛大街，神器一条200元，这边有贩售，大家有空的话可以问个船长，问个我，非常亮丽，配衣服很好。金色代表守护之力，银色船长戴的那个银色是代表着智慧勇气啊。那我们的这里呢，有没有要坐缆车的举个手？好，左边看一下，左边。左边那里呢，就是自然站的。那我们走过去20分钟，走回来20分钟，来回40分钟，这边排队可能又要20分钟，一个小时在那边的。那我们如果肚子饿怎么办？看一下右手边，这里呢，伊达少这里呢，有一个网路票选美食第一名的，就是在这边猪妈妈清蒸肉圆。今天没吃到它，你就真的算白来日本的。伊达少时光，哦，那我们等一下沿着码头走上去，右手边看到所要饭店，可以找到猪妈妈清蒸肉圆，山猪肉内馅，大骨熬制的四神汤，美味。码头贵宾有福了，等一下上去秀个手章给我们猪妈妈看一下，她保证帮你们加汤加料不加价，这个就是我们码头有点贵宾的福利，这样好不好？好。但是呢，为什么？我在那。又有电的，这个呢全船都是最新的，就只有这一颗麦克风是旧的啊。那我们呢现在呢，等一下就可以沿着岸上啊走上去寻找猪妈妈一下。那旁边呢，这里有一个穿着橘色背心的工作人员，有没有看到？为什么他光着脚丫子知道吗？少族的勇士就是他的。我们等一下呢可以问跟他拍个照。